菩萨行者生命电视台。接下来请收看斯里兰卡同愿同行。上午六点，穿着洁净白衣的居士们排起长长的人龙，犹如一串白色的花蔓，在晨光中绽放芬芳。人人手持鲜花、袈裟、灯明、敬香、饮食、水果、净水，恭敬地置于头顶，缓缓走向寺院内的大塔。当地居民夹道在旁，以手轻触供佛物品，并说着巴利文中的善哉善哉，欢欣随喜。此时微雨洒落，如落花纷飞，犹如诸天欢喜会弹唱洒净，加持大众。佛陀住世时，护持者供养佛陀及诸弟子衣服、饮食、卧具、汤药等日常必需之物，称为四时供养。佛灭度后，佛教徒通常采用造佛像、供养饮食、香花、祭月及诸种庄严事物等形式，来表达对诸佛菩萨的恭敬之心。条件具足的时候，应多做供养；条件不具足时，见他人供养，应深深的随喜赞叹，这样也能得到与供养者同等的功德。Namami Buddham Gunasadaram Nam Sattva Sattva Untu Sutiyaya Kayo Jikuntro Sattaro Sulanto Kajam Sisapse Maranam上午殊胜的供佛法会圆满后，接着是法供养。师父为现场大众开示，教导布施持戒的利益。
供养三宝的大功德，可以回向众生，更可圆满孝道，上报佛恩。以及赞叹斯里兰卡人心柔软、和谐平静的氛围。愿今天大家一起参加法会以后，都能够很健康、很有钱。因为在我们中国，如果今天来参加法会有下雨，代表大家会发财。特别刚刚在路边看到很多人在挥旗子，都可以吃免费的饭，这是一个非常慈悲很好的传统。因为佛陀说，帮助别人才是帮助自己最好的方法。佛陀说，人的命运是掌控在我们对待别人的方法，我们叫行为反作用力。你不施钱给别人，你就有钱；你不施饭给别人，你自己很健康，身体很有力量。斯里兰卡的人眼睛都特别漂亮，因为他眼睛看到别人都会微笑，所以眼睛就特别漂亮。所以如果你看到别人都会笑，都会微笑，以后呢脸会特别漂亮。在斯里兰卡也有很好的习惯，就是用一杯水来供佛陀，那也有很大的功德。佛陀说，用一杯水来供养佛陀的话，那你将来可以得到很大的财富跟健康。而且用一杯水供佛，就可以消除一年之内被杀掉、被吃掉的鱼海鲜，让他们超度。特别用一杯水供佛的话，那可以让整个地方上的恶鬼道都不会再吐火，他们可以喝到水，乃至可以升天。所以在佛陀的时代，有人问佛陀说，我们这些贫穷人没有钱买食物、买花、买好的东西供养佛陀，那我们要用什么？那佛陀说，你用八杯水，用水就可以了。在佛陀的时代，有一位比丘，他家里很有钱，但是他的妈妈很讨厌出家人，所以这一位叫真众，他妈妈不准他布施给出家人。后来他妈妈死亡以后，这一位叫真众的就出家了。他出家以后也很努力修行。那有一天，这一位真众比丘在树下打坐的时候，他发觉后面有一个鬼，长得很丑，他赶快要跑掉。但是当真众比丘要跑的时候，那个女鬼就叫了，儿子啊，儿子啊，我是你妈妈，你不要跑啊。真众说，奇怪，这个女人怎么是我妈妈？因为声音像她妈妈，但是鬼的外表很丑。后来这个女鬼说，真众啊，我是你的妈妈，因为我做人的时候不会布施，然后做了很多坏事，所以下地狱。好在你出家了，我现在可以投胎做鬼，但是你要帮我做布施，不要让我这么痛苦啊。但是真众就问他妈妈，那我现在出家没有钱啊，我怎么帮你布施啊？这个鬼妈妈说，你只要用水帮我供养所有的出家人，我可能就可以离开痛苦。后来真众就跑去问佛陀说，那个女鬼真是我的妈妈吗？那佛陀说，是啊。所以真众就用了很多杯水供养每一个出家人，然后那些出家人就为他念经。后来真众的妈妈就变成一个女的天神，在天上跟大家顶礼。所以我这样讲的意思是，以后各位到寺庙供水的时候，你要多为你的爸爸或多为你的妈妈供一杯水给佛，那我们的爸爸妈妈就会升天。但是如果各位更慈悲，其中的一杯水供佛以后，又把它洒到外面的树下，那一些恶鬼道也可以喝这个水，非常慈悲。所以我们每个人都希望这一辈子很健康、有钱、长寿，那佛陀说我们要多布施。所以布施不见得用很多钱，用水、用香、
用你的好的眼神讲话很好听给别人听，这都是布施。我看到很多斯里兰卡的信徒坐在佛塔就很会念经，供水供花非常好。所以如果你的嘴巴很会念经，那你生生世世唱歌好听，讲话会很好听。我们来斯里兰卡已经第四天了，这四天都没有看到别人在吵架，没有在骂人，斯里兰卡真好。也几乎没有看到别人在生气，所以因为不生气，你脸就会长得很漂亮。因为不骂人，多念经，你声音好听，就很有福报。我们学佛第一件事情就是刚刚讲了，要有福报。那下辈子更福报升天，那你就要相信三宝，布施持戒。那第二件事情呢，那各位就要想解脱轮回。这个世间升天乃至做人虽然很有福报，但是轮回就痛苦。所以第二事情解脱轮回，就像我们出家人一样啊，努力修行可以解脱轮回。所以各位最好每个月都能够到寺庙来守八关斋戒，过出家人的一天的生活。但是过出家人的生活最主要的重点就是没有欲望啊，眼睛不要乱看啊，没有男女的欲望，这样可以解脱。所以除了解脱轮回没有欲望，第三步各位要追求佛法的精髓，就是慈悲心，进一步能够帮助别人。就像我们大法师救牛啊，帮助穷人，这就是第三种要追求。圆满时，寺院供养海涛法师150多年历史的贝叶经。苏比达法师并领众唱诵祝祷，回向海涛法师及随行大众所求如意，并赠予一株檀香树，愿佛法如檀香般随着海涛法师的弘法步履芬芳满世界。中午，斯里兰卡当地人民恭敬地供养师父及僧众。佛说布施经云，供养三宝，可得身相端庄，气力增盛，寿命延长，快乐安稳，成就辩才等利益。勤进的供养能令行者当下远离烦恼，得清净心，也因此生生世世与三宝结善缘。